老公，爸，老公，老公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工作累了。老公，过几天放假，想去哪玩呀？我想想哈，我想去西湖游泳，去草地上打滚，闻一闻晒过的被子，吃儿童套餐，捏捏泡泡纸，去公园里采落叶。要是下雨的话，我们就边走边转伞。我想想这。老公辛苦了。